跟你讲，底盘我这一次是最意外也最失望的一个地方。汽车教授，职人洗车用品专卖。Ultra-S3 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Hello everybody， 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老式推车2023年的喜美11代 EHEV 终于来到现场了。以前哦，买喜美是刚出社会，现在买喜美你是中间分子、中流砥柱，你可能是一个中小企业主哦，又或者是一个知名的企业主管，你才买得起的。今天来到现场呢，2023年的汉达 Civic EHEV， 它的定价139.9万元，相信已经在各大论坛已经掀起了各式各样的说法，好吧？自然进气直列四缸，双凸轮轴16气门，1993cc， 最大的重效马力是181匹，32.1公斤米的扭力 ，CVT， 车长4550mm， 车宽1800，车高1415，轴距2735，轴距蛮长的哦，轴距拉长了，油箱容量40公升，以前哦。这个我第一台车开回家有没有买 K8， 妈妈买喜美，妈妈说你买这什么海鸭车，现在你如果买喜美，妈妈会说你衣锦还乡，成功归来了。百万级喜美让你不用改，一次拥有。以前我们买一台40-50万回来，还要想办法一直改一直改一直改，花了很多的时间精神精力才能改出一台百万喜美，现在直接139.9万，百万喜美即刻拥有，不需要花任何时间去做改装，直接买回来就百万喜美，无非是消费者的福音，你知道吗？替大家节省时间啊，对不对？改到最后没得改啊，不然加个涡轮好了，无孔底盘也改上去好了，要破百万没那么容易呢。你以为把一台 K8 要改到破百万很容易吗？你要付出相当的精神。你看这次台湾本田多为消费者着想，直接帮你做好一台，付钱你就有百万喜美。好了，开头开那么久。这算在屌是不是？单一规格售价139.9，交车礼，他交车礼科批去交的哈，他不知道有没有送那个轰达原厂做的盘子哦，人家Toyota都有送杯具了，他送盘子刚好而已吧，哦，盘子从小、中、大，啊，本田纪元中的餐具组。贵翁贵啦哈，既然花钱买回来，就是要跟大家分享。很多人说啊，那么贵要买啊，小师有够盘的。小师哈，就是那个本田迷嘛。小师本田迷嘛，你帮我改声音好不好？啊，小师叫本田迷啦，哈，啊，139他觉得很便宜啦，啊，他去当盘子啦。我跟你讲，不是啊，有人说啊，没有啦，我跟你讲啦，换流量啦，他赚的是流量啦，他很懂秤啦。不是啊，139.9万回来，我蹭流量可以蹭到多少？阿呆。嘿，30万流量不加加来，看不上3万块啦。对啊，啊，我是要蹭什么？好啦，反正这没什么好蹭的，真的是第一手哦。反正哦，人生就是这样嘛，开心就好了嘛。真的是花钱回来跟大家分享，然后也满足自己的私欲嘛。私欲。对，满足自己的私心，对不对？也想要尝一尝鲜，一举两得啦。好，唯一亏的就是一些钱这样子啦。不过我上次我认真我又看了一次，你知道吗？我觉得真的符合我上次说双速带比较好看，双眼带比较好看。对，十代比十一代，我觉得这一代不耐看。第一个是我觉得它的车头太平，它虽然说这个重心很低，对不对？但它这边很扁，你如果从侧面看哦，它就是一个这样很扁的车，就是这边跟这边的比例有点奇怪。那它把这个雨刷喷水头拿掉了，整合在雨刷上面，它的喷水头现在在这边，它就跟以前一些比较高级的车一样，你在刷雨刷的同时，它会从这边。雨刷杆上方喷水，这次除了它的引擎盖哈，整个降低了，它整个腰线也整个都降低，所以它的整个玻璃其实都很低，所以我就觉得很奇怪，是它这里薄薄的，然后这里大大的，比例有点奇怪。好，看下车头哦，就是一个很锐利的一个细长型的头灯，这个头灯好像感觉就是卡罗拉 CC 的那种比例改变版，你们觉得？都是细长型，对，有点像卡罗拉 CC 的那种比例的改变版。那这次我们有加的是这个下巴，好，然后前面呢有一个蜂巢进气孔，然后我们有做黑化的这个 mark， 235/40/18的铝圈哈，搭配这个亮面的黑色钢琴烤漆，全黑哦，没有切削，没有双色，质感虽然没有很上乘，不过算是一个标准。
保守中规中矩的一个呈现、哦、然后米其林的 PS4 18寸、啊、还好啦，这个23540 18总比那个 PS5 的那个脚踏车胎好嘛，没有那么窄，这还算是一个正常规格的一个铝圈跟轮胎的尺寸。哎，会不会下太大了？有一点。那怎么办？我们要先躲嘛，来先进来。话锋一转，换到这里来，没有，刚刚拍到一半下大雨，只好回店里面继续拍摄，好不好？哎，我后来想很多，它这个车体的感觉让我想到以前我小时候有一台车子是威灵的车子，它也是坐着这个引擎盖，车头很长很扁，迎风面的挡风玻璃忽然这样立起来。其实这个车体的感觉啊，让你感觉没有这么有现代感，车头的设计啊，有一点复古感，不知道为什么。这条线我订车的时候讲了嘛，这条线提醒我们没有盲点，起码上面洗呆啊哈。我在4年前老虎五支，我自己1500元还2000元加装两边的那个镜头，有没有？嗯，那时候我就讲了，盲点是很便宜的东西，那个可能就比倒车雷达高级一点的。你知道倒车雷达一颗600块而已嘛，你如果还外贴四行300块，现在就买得到了。当然它比倒车雷达还要高阶啦，只是我觉得它真的不是很贵的东西。哎，不是你跟我讲缺料，电子业就这一经理裁员啊呢。基本上好，你缺料啊，不然这样好了啦，我们不要说我们黑他啦，你真的缺料，不然你像那个 Prius 5有没有？当初车主是不是少一支钥匙？哦，缺料啊，他说如果来的话会再补给消费者嘛，对不对？那不然你说缺料来啊，不缺的时候你补给我，我召回原厂再装，要不要？一句话，哈、啊，我就给你个赞嘛，反正800台而已嘛，你就发800台的信说，哎、欸，我们现在盲点已经不缺料了，欢迎回来加装盲点，这个耶，对不？我盲点我刚刚不太能接受啦，不是什么很高级的晶片还是什么东西啦，我的认知就是这样，真的没有很高级啦，所以没有缺跟不缺，只有要跟不要吧，这不给的你不能抢。全景天窗，这有诚意啦，好不好？我们该俄乐要俄乐，我是喜欢的，而且它里面有电动的遮阳帘，比起现在我那个泰康啊，比起特斯拉那个没有遮阳帘的，还算是比较好的啦。车顶哦，业务有特别说什么雷射同焊嘛，最新技术，对不对？但也有一些问题啦，就是说有时候你没有这个水切哈、哦，水有时候会很容易，像我们之前试那个 Skoda 嘛，对不对？他们已经欧洲20年前就有这个技术了，你现在才用，还拿出来说嘴，啊，可是它水会滴进来啊，有时候你开窗户啊，上面有水滴的时候，它会从这边流进来。可是啊，你虽然说这边人家20年前都在用的东西了，你现在拿出来说嘴，说你们进步了，很好。但是呢，有一个重点，很多消费者不会看到的地方在这里，你的窗框还是用接的。这里啊，你有没有看这里有一个接的？窗框上面是焊接的啊。你知道连 Livina 2009年就出的那个 Livina 都已经一体成型，Kicks 也是一体成型的。以前的自成是这样接没错，很多蛮多车是这样接的。可是那个是很久以前的东西了，现在已经绝大部分都已经做一体成型。因为这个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个就是容不容易生锈嘛，啊，有接合就代表什么，它的那个耐压程度就比较低嘛，好、哦，就是这样而已啊。哎，不过人家 Euro NCAP 有5颗星哦，不是三星牌 CRV 哦，还是要这个赞赏一下，至少人家有5颗星嘛，屁股就比较有 Type R 的精神了吧？好、哦，比起车头来讲，只是我觉得这次我们选的这一支尾翼有点太保守了。你覺得太小只了，太小只了哈。嗯，我觉得应该要大只一点。不过也好啦，我们只是蒙选嘛哈。下一个人也许他没有那么高调，但我觉得呢，这个尾翼如果同色会更好。当初我问业务，他跟我说只有黑的，因为我觉得说这个黑色融到这个黑玻璃里了。它如果是白的高一点，可能会更帅。那后面有一只后雨刷哈，刚好藏在尾翼下面，所以你这样看是看不到的。好，然后呢，这次一样，我们有黑化的选配黑化的 mark， Civic 也是黑色的，就。这个是银色，我不知道为什么。好了，那后面呢是看不到排气管的哦，因为它油电车它还是有排气管的哦，它也没有电尾门啊。人家是说所有的 Honda 车系都没有电尾门，但我没有，我也跟他讲啊，你 Honda 以前也没做隔音啊，你以前没做电尾门，不代表现在不能做电尾门。好，打开以后呢，它除了这边有一个遮阳帘，好，虽然这遮阳帘质感不是很好，但是总比叫我选配6000再选好。第二个，它这次呢不给就算了，一给两个，这里还有一个，所以它是两片合起来挡住这个地方。它这个材质都有做包覆哦，好、哦，这个地方做的蛮认真的，整个都有做包覆。来看一下这个里面，可以折叠，是上次看过，但是有一个地方我觉得呢，你看这个纸板，薄如蝉翼的未来。下一句什么？经不起谁来？经不起谁来拆？拆是不是？好、哦，真的很薄。哎，这纸板，这真的是纸板。你看我这稍微大力一点，这边已经快挂了。有没有看到橘皮？有没有？
这已经快挂了，有没有？这下就不会呢。好，啊，后面有个连接器在这，后面灯是卤素，那这边打开，好，里面有这个随车工具跟这个补胎剂、打气机，好，坐在这边。啊，这个有没有给它位置？勉强算是有个位置，但是还是会跑。如果是我，我可能会想办法把它用魔鬼粘粘好。好，几月几号起好像就要这个了，对不对？我们从去年一有消息来我们公司交车的客人，我们都有一件，比他们给的还快。虾皮也有卖哦。上次虾皮也有卖，我们顺便那个工商一下。啊，这块板子呢是塑胶的。哦，这也还好，因为塑胶比较不会变形，冷热潮湿什么。变形，但像这个就会，刚刚讲这个纸板就会了，哦，因为冷热，因为潮湿，这个会怕水哦，这种材质就会怕水哦，好，双边的这种材质就都会怕水了，因为它又薄，它会吸水，再晒干它就变形。没有电尾门也就算了，好，哦，这个门啊很重，我告诉你，女生没那么好拉，你叫苦瓜上来。等一下哦，欸，好像有点阻力耶，有点困难。对，要用身体，我再关一次。这样就轻松多了。你这样拉下，这真的要出一点力。再来，我觉得我上次有跟阿呆讲，它关起来的质感是好的。好，它关起来的那一下气密性跟质感是好，但是呢很重。那后面呢，稍微带一点熏黑的尾灯，C 字型，中间贯穿。屁股算，我觉得算不错。门板就手把的地方，门板的地方有两块皮革，然后有个白色的缝线。中控开关的地方，它是做一点有点类似卡蹦的，有 3D 的哈，有浮起有纹路的，不是贴的，不是平面的，它是有点 3D 的立体的。门板的喇叭没有 BOSS 的字样，它 BOSS 的字用只有在 A 柱。三辐式的方向盘粗度呢，我觉得中等，我对我来讲偏细，对大部分人讲应该是 OK 的。两个控制。充电强度的一个拨片，中间比较特别的是它中间有一个电热方向盘的一个按钮。其实电热方向盘按钮设在这边，有一些外汇车，我记得以前 B N W 有些外汇车好像也是设计在这个，哦，甚至那个我记得以前 B N W 还有把室内循环也设计在方向盘上，哦，都是属于比较偏少数蛮奇葩的设计。但是呢，有加热方向盘，我觉得加热方向盘在台湾不如给通风椅吧。嗯，我觉得加热椅也不用，说实在，好了，反正它就人家日本做来就这样。我们也没办法选，没办法挑，就是这样。那这次比较特别的呢，就是中间的这一排蜂巢式的出风口，这个有一点复古的感觉。我记得以前小时候有一些老车哦，这边也是做这样类似一个网状的一个设计。这个我觉得这个还不错，它是360度的一个调整。我个人还蛮喜欢这个调整，但是呢，会不会容易卡灰尘，这是一回事，好不好？以后不知道怎么清。这个它有这个双区恒温系统，就三个旋钮。这次的光都是做这种白色的白光。那我们有选配，杯垫里面也有一圈的白光，这是选配的。左右两侧就是加热椅三段。然后呢，全车都是做这个 Type A。哦，我来讲，这么上面西呆啊，嘿，喊苹果，曾经很秋的苹果，现在充电线都要改 Type C 了，你知道吗？哦，对啊。啊，你跟你 Type A， 我现在唬你，很有趣啦，全车都是 Type A 啦，我那时候看到我也是快吐血。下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这个排档 ，P 是用按钮的 ，R 呢往后拨，哦，它是有绿灯，看起来蛮有质感的。哦，这个超跑赶快哦，但我是觉得啦，浪费掉太多空间在做这件事情了。好，因为在其他车上面可能就是一个圆圈圈就解决的事情，你做了一整排，甚至只要一根小鸡鸡可能就可以完成所有的事情。你不要，你要去做一个这个，因为这是线传排档，线传排档就是随你怎么设计嘛，它没有机械构造。好，你只要接触到那些点，如何把四个按钮整合在一根上面，很简单，上下左右刚好四个按钮，一个小空间，这样就解决。好，那这边一样哦，这个是 3D 纹路的一个饰板。好，那这边有一个 Drive Mode， 这是 Drive Mode 有四种，好， Eco、Normal、Sport、Individual， 就是个人可以调整的。置物盒我觉得有点难拿，我觉得我已经算坐很后面了。那你如果在身高上面再坐前面一点的，你这个置物盒可能你拿起来不是那么顺手，会 K K 的哦。你看，好，其实有点 K K 的。好，那这次椅子采用的是，我记得中间是真皮，然后打洞的，旁边是塑胶皮，可是偏软哦。你看，我觉得这个久了可能会塌啦，感觉啦。好，车主买回去试，我是觉得很软，但是这个支撑性不是很好。腰部的支撑性不错，但是我说的是这个左右的支撑性就没那么好，因为它左右坐太软，完全没有把你 hold 住的感觉。来，眼镜盒哈，我很喜欢看这个细节。好，这个塑胶的水准就是有，不会有那种很丑小的感觉。上面有一个电动车阳帘，跟这个可以上掀
它也可以往后开哈，可以开启的一个天窗。米天棚，听说大陆的是黑天棚，我是喜欢黑的啦，因为每个人喜欢的不一样。你像以前 B N W 比如说 M 版才有黑天棚啊，黑化，现在什么都要黑化。哎，很多人会拿大陆的那个价钱来比，我觉得不能这样比。对，人家是现场做的啊，而且人家的工资应该也是比较便宜啊，人力又比较多一点，所以我觉得这样比也不太合理啦。至少我们这是欧规日本制嘛，好。然后前面的这个手套箱蛮小，你看我放了一本手册以后就没什么空间啊。上次我们在说的齁，好哦，有没有？其实是在说这个倒车显影的画质真的蛮差的，现在大白天的齁，全部都是粒子。好，那里面当然有很多功能可以选啦齁。功率流啊，蓝牙，这个到时候大家再去研究。好，那这个仪表是 10.2 寸的全彩的。我们上次你再截一下那个跟车，不是跟车的画面吗？那有点像以前的电动玩具，就任天堂时代那种解析度没那么好的那个电动玩具，勇者斗恶龙那种。但是里面全部都是英文的，要不然怎么办？我记得 Fit 也是英文的，然后 Swift 好像也是英文的。Swift 对 ，Swift 连中间这个我记得都是英文，两个都是英文的，好不好？那这就啊，就这样了，好不好？等他们那个了。好，然后它的 Push Start 按钮哦，把它做成红色的灯光，是给你一个战斗气息。虽然车开起来不知道有没有那么战斗。我觉得它这一代的座椅啊，像我现在这个是调最低的，我觉得还是有点高。我不知道阿呆你拍得出我离上面的高度吗？嗯，还是要把棚关起来。我是觉得蛮有压迫感的，我觉得它的座椅坐姿偏高啦。好，我觉得我现在是最低的状态，我觉得坐姿偏高，而且我坐微躺哦。好，我开车也不是坐得很正的人，我如果是坐得比较开车坐比较正的人，你看，蛮有，我是觉得蛮有压迫感的啦。哈，啊，但我是178公分嘛，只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好，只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还有一个，你看到它这个窗户下降，对不对？上升对不对？有没有叫抠一声？就没质感。这次有双膝部气囊，说中间也有气帘，对不对？哦，所以它这个应该是目前气囊数最多的车子吧？台湾。嗯，11颗。对，11颗应该是最多了。好了，那现在呢，是我开车的一个坐姿。没有，我刚刚有弄比较立起来。我开车坐姿差不多这样。好，去看一下后座，走。哎，很小，不大。头压迫，进出有点不容易哦。我刚刚进出觉得有点不易，因为这开口后面缩得很小。好，你看这开口后面有缩成这样，有没有？那我觉得很奇怪啦，因为它车子轴距有2.75米嘛，怎么会让我的体感上面觉得比 Fit 还要小？我觉得蛮神奇。但 Fit 不意外啦，因为 Fit 本来车身就比较高，所以头部的压迫感是一定会比较少。而且第二个 Fit 它没有这样往下切下来嘛，好，没有这种斜背造型，所以它头部应该会比较没有压迫感。只是后座，我不知道为什么后座可以设计的那么小。好，然后坐姿算是蛮挺的，所以像我可能又要这样做了。好，后座一样出风口啊，一样看它 Type A 好不好？来，这个老师哎，我讲三台车，这台第三台啊。啊，又松松的，他又直接把你放到最底了，有没有？这第三台了吧 ？Fit HRV， 哦，我今天很昏气，我上次才鹅肉，应该是 Prius 7是不是？嗯，啊 ，Prius 5是不是？有卡住嘛，对不对？对啊。你看这，哎呀，烟万端的啊，讲未听啦。我嘛不法度啊，我有你讲，不是无你讲。好险，他这次椅子中间有稍微往上斜，有没有？抵住了，刚好。还算平哦，之前不知道是 HRV 还 Fit 更斜哦，整个是这样斜下去的哦。哦，这家就没质感，外弧是吧？后座哈、哦，它连后座也有预缩安全带，所以它5颗星哈、哦，我记得 CRV 3颗星有没有？好像就是没有这个，分数有差了一点点，我记得是这样啊。这个应该对于这个防撞碰撞测试的时候，这个应该也是一个评分的一环，应该是这样。然后后座呢，原厂就是黑玻璃哈、哦。外面看起来蛮黑的，可是里面看出去其实蛮清楚的，蛮透的。哦、你从你那边拍出去超透啊，像没贴一样，对不对？对啊。但是你门关起来超黑，看不太到里面。对啊，蛮黑的哦，很神奇啊，还不错。好，电池就在这个后座椅底下哈、哦，大概占了36公斤重。跟大家分享，虽然很多人嫌太贵啦，也有人说哦，这个以前喜美的那个 level 应该是要由 Fit 取代了啦，所以它应该是要往上。升一阶的感觉啦，可是问题来了，这个139万哦，以前其实是雅阁的价钱，
但是也没有雅阁的空间跟质感。好啦，反正会买就是会买啦，我们今天只是单纯就跟大家分享贵不贵，你们自己去讨论啦，好不好？你不能说一个 Artis 装个 2.0 的油电 Hybrid 它就变 Camry 了，不会嘛。所以喜美还是喜美啊，大家看它就会用 Civic 的一个眼光去看这台车嘛。我们网友留一句话很屌，他说以前没钱买喜美，现在没钱买喜美，有没有？中文博大精深又来了，头脑思考一下，以前没钱买喜美，现在没钱买喜美，好不好？所以这个把它用在标题上，赞。好，上路走。汽车教授，职人洗车用品专卖 ，Ultra-S3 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2023年的最新的 Honda Civic E-Half， 好不好？我们都已经开到了。这个是油电混动，然后重效马力，我们讲重效就好，181 32.1 公斤米扭力，这个跟我们上次的 PS5 223匹嘛，差几块，他们两个价钱一样，容易拿来被比吧，又都是混动的，又都是 2.0 的、哦、容易被拿来比，刚好就这么刚好，我们就在这么短暂的时间内，应该一个月左右，对不对？刚好我们另外一台试到了，所以正好趁着这个屁股跟手脚还有余温还有这个记忆的时候，我们来试这台车，相信可以给出一个很客观的一个感受。然后它四驱的油耗、哦、比起那个插电的那个 Prius 就差了蛮多的。我记得那时候 Prius 的数字是一个很夸张的数字。然后它这个呢，四驱是 27.9， 高速 21.7， 平均 23.7， 前轮悬吊是麦花臣，后轮悬吊是多连杆 ，CVT 无段变速。好 ，PS 的0-100哈、哦，我记得是6.7秒，然后这一台应该是这个7.9秒。其实啊、哦，他们两种其实混动在意义上面有一种有点不同哈、哦，就电油跟油电啊。不过其实就是都是 hybrid 的一个概念，但是有个很大的重点，本田的电池比较小，只有一度电而已嘛。然后那个 PS 有13度电哦，所以其实这个蓄电节能上面就差很多，所以才造成刚刚那个油耗数字差那么多。但是呢，我觉得差异最多的吼、哦、就是这个引擎的衔接。记不记得上次我们交车的时候，我在开玩笑说，哎、欸，你看这个表，我开到哪里，你跟我讲到哪里，对不对？看引擎动了没什么。我跟你讲哦，其实不用，因为我跟你讲，他这台车为什么我要叫你去看它？因为你实际上的感受啊，它的那个引擎启动的衔接真的没无感，比起 Prius 真的是没有感觉。我记得我上次第一次试，我就一个想法，丝滑，对不对？真的是很丝滑，它的油门跟变速箱的那个衔接感啊，真的很丝滑。然后再来一个啊，轮噪声有够大声，配 PS4 好像是那种可以特别拿出来说嘴的胎，对不对？你有发现吗？就你在看车的时候，哦，我们这次配的是 PS4 哦，有没有？哈、哦，业务就会这样讲一下，感觉上是加分，对不对？但是轮噪声有够大，我觉得是第一个，它的底盘的隔音不好；第二个，这个轮胎我觉得噪音偏大。反正也不是第一次吃到 PS4 轮噪偏大，说实在，我相信收音收得到。好，但是对于这个上半部引擎的隔音、风切声表现的都真的啦，第一次开到有做隔音的喜美。所以哦，有时候你会搞不清楚，说是不是因为其他隔音太好。所以就特别凸显了它的轮噪声跟它底盘传来的声音。好，然后呢，虚拟声浪我觉得也是一个很屌的东西。来，我现在把它开到 Sport 就有虚拟声浪，我一定要收音让大家听一下这声浪，这声浪很有趣。好，我们现在稍微加速一下。哦，还有那个换挡的感觉，你知道吗？欸，它这个声音啊，真的很像打电动的声音哦，自嗨专用。很明显的嘞，而且它换挡速度蛮快的，因为假的啊，要不要啊？假的，你要多快就多快啊！假的有点太快了。哦，跟车很多人说半道，对不对？有一些我会发现，有些人搞不清楚，有些人一直在随风起舞，你知道吗？啊，英哥版的半道啊，很多人搞不清楚是什么。我跟你讲，跟车它是有零就有了，所以说塞车的时候呢，我有试是真的可以跟的。但是呢，它的车道维持只有在72公里以上才有，好，大概就是这样。所以这人家说阉割版，所以这个等于已经还不到 level 2的一个水准。那边够贵你啊，起码人拢买 level 4啊，你知道？好，但是呢，
这个我有去试哦，低速的跟车哦，只要你的格数啊设在第三格或第四格，其实跟车是不会有那种不舒服感。我为什么觉得这个对我来说还好，是因为第一个我本身容易晕车嘛，常讲你如果他的跟车跟得太急，起步起得太冲，刹车刹得太急，在那边晃来晃就会容易晕车，因为已经是不是你在开了，所以我就很像在坐车。那设第三格第四格呢，我比较不会有那种不舒服的感觉，我觉得是还蛮缓和的。但是如果你设在二格第二格第一格的车距，我觉得就会有点急。以前呢、啊、我25岁的时候买第一台喜美6代 K8， 我把音乐开很大声，我讲过很多次这个故事了，是为了掩饰噪音嘛。我妈一上车马上就说，哦，我知道原来为什么每一次你一到家门口就可以听到你音响蹦蹦叫，原来是因为你的车上面杂音这么多，隔音这么差，也难怪你把这个音乐开那么大声。但是呢，我45岁的时候终于喜美的隔音做好了。可是其实有迹可循啊，其实从我们买的，我后来发现我们真的始终的夯达的那个呢，本田本，我们从新币的新 HRV 新 Civic 到 CRV， 几乎差奥德赛我们就全车系了。不应该发个奖牌给我吗？对不对？那么多车评，对不对？哪一个像我这样的？我虽然我不是车评啊，我意思是说，就算我只是一般的消费者，该发奖牌给我了吧？最佳贡献奖还是？哦，虽然要讲啦 ，Level Two 现在没有啦，可是，对不对？身为一个忠实的本田迷，你开本田不是应该要自己操控方向盘吗？一切道路由我控制。啊，这才是资深的本田本性能迷。好了，讲一下底盘哦。我跟你讲，底盘我这一次是最意外也最失望的一个地方。阿、啊、赖，你知道为什么吗？悬吊吗？对，它坐起来其实有点软，偏舒服。太软了，这什么时代？它过一些这个伸缩缝、坑洞会有余震哦。对啊。会晃欸，它会多晃两三下欸，这个让我意外，你知道吗？没想到我活到45岁，我开了 Toyota 的 TNGA， 对不对？终于 TNGA 不晃了，但是呢，喜美晃了。啊，人只要活得越久，你就可以遇到越更多颠覆你的传统想象的新鲜事，你知道吗？这个车哈、哦，如果是我坐的话，我是会晕车的，神奇，真的很神奇，我做梦了。怎么会变这样？但是呢，很神奇的是，它不是说它过弯，它过弯支撑性还行。意外是它过弯支撑性还行，就是在一些这个坑洞处理上啊，你觉得那个弹跳有点过多，甚至啊，我上次有一次在过弯当中过了一个冷孔盖，我竟然车身有漂浮感，有那个不确定感，你知道吗？我很久没有开到有这种不确定感的车子，我是有一点意外。这不是我想象中的本田，然后它这边不是有换挡拨片吗？对不对？这不是换挡的哦，再讲一次，它这个是在控制你的回冲的一个强度哦，所以它总共有四格可以选。那当我把它开到最强的时候，也就是动能回冲最强的时候呢，其实它会有一，哦，我现在松刹车会有一点点的回冲的感觉，但是呢，比起其他的那个电动车的那种单踏板、啊、还差得蛮远，就是它尽量还是给你是舒服的、哦、并不会让你觉得不舒服，所以呢我觉得没有太大意义、哦、如果是我会建议你就直接开到最丝滑，因为最丝滑开起来真的蛮舒服。然后再来一个是我觉得它的整体的运作是运转品质是高的，因为它再加上它隔音好、哦、所以其实引擎的声音在距离你很远的地方，再加上你如果开 Sport， 你甚至你搞不清楚说它传来的声音到底、哦、我把它关掉好了，我们就要用 Sport、哦、你会觉得引擎声音真的是很微弱很微弱。如果有机会啊、哦、买不买你觉得贵不贵我觉得一回事，有机会大家可以去试驾一下这台车子的油门的那个跟它的那个变速箱的那种衔接的感觉，我真的觉得是上等，说实在话啊，这次也有附这个 Bose 音响嘛，所以它的那个虚拟声浪就是从前面的高音喇叭出来，但觉得这次的 Bose 音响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声音听起来有点扁。但我知道它可以调整，但我稍微调整过以后，我觉得它这次的声音扁扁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
十八寸的雨轩哦，过弯基本上不会有太大问题哦。就像我说，我觉得唯一一个就是它的余震真的太多了。如果你在过弯当中也遇到一个坑洞，你会觉得有一点担心。我说 PS 回来要换铝圈嘛，啊，这个回来我觉得要避震换避震。对，这个虽然整个系统跟 Fit 很像，对不对？但是我发现一件事情，我发现它的引擎介入的时机点比 Fit 还要积极。左边这边有一个电耗、电量表、储存表，它是会浮动。之前 Fit 我们就讲过了嘛，好，没电它自己就会去把它充满。那正常来讲 ，Fit 在电池充满以后啊，你只要在一些起步啊，大部分的时间啊，它都是比较偏向于使用电机，对。但是喜美我有观察到一件事情，它有一点很不一样，它引擎介入的这个时机显得比较积极一点。你电已经满了，那你稍微起步之后，很快引擎就进来衔接了，所以我觉得它可能想要表现出一个性能感，性能感，性能的感觉。好，所以它引擎很早就介入了，所以其实它引擎介入的很频繁。哎，好了，过个弯。循迹性还不错，就是你弯中不要有上下垂直弹跳的话，它的循迹性是好的，然后是灵活的，然后是灵活的，很灵活吧？哦，即使我已经是在一个高转速的状态哦，引擎还是听不到声音吧？没什么声音，因为轮噪声都比引擎声大，轮噪声已经盖过引擎声了。啊 ，Sport 来一下好了，好吧？F1 声浪来了，但唯一那个就是它不能换挡拨片，真的是没有换挡，这无段变速了。哎，其实开起来配这声音还不错哦，觉得声音蛮鸟的。你觉得吗？我跟你讲，台抗才鸟啦，认真比较，我觉得这还比台抗好听呢，有点太假，对不对？台抗更假，怎么讲？哦，对，它的刹车其实还不错，刹车蛮线性的，它刹车蛮线性的，而且踩起来还蛮软的，蛮舒服的刹车踏板。哦，有没有？我急刹其实可以刹得很舒服，刹车我觉得还 OK， 没有那个没有很低很急啊，很低的那种顿挫感。我刚是有控制啦，可是我觉得就是另外一个优点就是容易上手。那大家你们觉得，如果在弯中吼，它有一个高低起伏的话，有一个漂浮感，你会觉得车子浮起来，就一个不稳定的感觉。对，没有那种贴着地的感觉。这底盘怎么跟以前的喜美不一样？这次没有黑科技了吗？我上次看到人家那个网友在说，说妈，干每台车都黑科技。看到有点会心一笑。那你想象不到这么晃的。那天不是我们去开回来的，我们那天也只有稍微开一圈而已，没有这个特别感觉。但实际上我开了两天，看真的蛮晃的。我以为会是硬的，看它连左右都会晃，你看一直晃，有吗？超夸张，颠覆我的对喜美的想象。对，颠覆我对喜美的想象。哎，最后我觉得要觉得有点难过了。如果你要问我说这个 Prius 5啊，跟这个 Civic 啊，我如果我要买的话，我会选哪一台？我为什么说我有点难过？我竟然是一半一半，你知道吗？以前我觉得我应该是要完全就是喜美，二话不说喜美。为什么？因为第一个改装有改装空间嘛，喜美就买回来就是改的、啊。可是现在比较起来，你看 PS 五嘿，网路嘿，当改瓦碎诶，对啊，超漂亮，对不对？嗯，配备上面 PS 五呢，人家有盲点，通风座椅。有环境，好，虽然是车没事的嘛，人家 Level 2是满的，好，我觉得这个配备上面就差很多了啦，因为一样的价钱啊，大家会觉得说啊，你卖这个价钱真的没给这些东西，蛮可惜的。再加上说，让我觉得说以底盘著称的 Honda 这次既然开起来，让我觉得怎么会好像，我觉得 TNGA 稍微我自己觉得操控感上面我是觉得比较好。因为这次真的，我觉得避震器弄一个太家庭取向了，太舒适取向了。哦，所以呢，
说实在话，如果真的要让我挑一台买，我觉得我有蛮大的机会可能会开 Prius 5。 我不得不说啦，这个139万这个价钱有没有，其实啊，在日本的顶规他卖的是390万的日币，我有去乘过，你进来台湾乘以 1.6， 其实好像恰恰好就是落在130万左右。但是是顶规啊。对，它是顶规，它配备有不一样的地方。但我是觉得通膨是一回事啦，我觉得现在齁这种时机真的不要跟消费者开玩笑啦。你虽然齁每一个品牌都有各自的拥护者，但是我真的觉得你真的不要开玩笑，你就继续齁服务很差啦，还是你继续做一些双水冷系统的车啊，你企划买下咧齁，还是你继续再做一些拔配备的车啦齁，还是卖太贵啦，我感觉现在已经没让你好好吃钱啦，现在是买方市场啊，你老是要去消费这一些你的铁粉，我是觉得没有意义啦。如果你要把这个东西吼走向那种割韭菜的那种，我看看你今天起码行李不好走啊，我是这样觉得啦。你像之前的那个1500台15分钟完售了没有？结果你看到现在1500台不知道交完没？已经过差不多一年了，对吧？你消费者不是白痴啊，他这次说800台嘛，上礼拜一。去我问他，他说现在订，他说现在订应该还交得到。我那时候我就觉得，干，那应该很惨。正常来讲，人家1500台15分钟都卖完，你一台喜美11中间还隔了一代，应该来讲，这一些本田粉应该都有如这个饿了3天被关起来，好，饿了3天5天的猛兽，闸门一打开冲出来就咬了，你知道我意思吗？正常应该是这样啊，嗯，因为你中间有个时代没进来啊，大家他本来就。很受期待，有没有很多人在说150万啊，什么140几万，有没有有人猜120几万，哇，那个从去年整个讨论度一直延续着，对不对？大家就在等着要出闸了，结果闸门一打开一出来一块臭肉。我本来我那时候去签约的时候，我心里在想说，哦，我问他说啊，现在订的话，我理想是想听到他跟我讲说，哦，现在订可能要明年才叫得到车，有没有感觉应该是要这样吧，结果他竟然还跟我讲，哎，好像还有。哇，是啊，哇！我一听我就啊，GG了。我一直在举这个1500台的故事，就在说，真的现在消费者没有这么好操控了啦。你一个召回之后，你又涨10万，我们都爱买单的，对不对？事实证明就是没那么多人买单吧，对吧？事实证明嘛，我们用事实说话嘛。啊，所以现在我觉得喜美这个也是一样啊，大家觉得太贵不划算，配备有缺。哦，大家就等嘛，等你有没有小改款啊？小改款再加一些配备啊，搞不好有没有一个 Modulo 包啊？可能搞不好会不会加一个打方向灯有镜头啊？镜头，对不对？但这些应该有的东西，大家就等啊。他觉得你太贵，他就等啊。啊，你就是卖不好啊。反正大家就试水温啊。其实也许这就是他做生意的方式。我发现哈、哦、，Fit 的时候，我常觉得发现 ，Fit 一开始定价出来的时候，我记得好像也定的蛮高的。对，定的蛮高。后来。他觉得像撒尿牛丸一样，知道吗？啊，他就开始往下修嘛，他就修，哎、欸，有人接了，哎、欸，卖得不错，他才又再跳上来，感觉有点拔草测风向的感觉。啊，如果真的他降出来卖得很好，卖到缺车，他就不动了，对吧？好啦，这一集这个有点伤心难过的本田喜美11代开箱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啦。那其实。这个讲这么多，这个可能是缺点的地方了，当然也是有优点存在，我们应该是都是会讲啦。哎、欸，我常在讲，我再把它讲的不好，我总是有一台吧，我也希望它超定价，你知道吗？我问他说啊，没有哦，这个定可能要到后年了，有没有？我看哦，超定价卖有没有？我应该是要这样吧，然后拍片再拍个749集，说它有多棒，开起来像5.0 NA 那种感觉，懂吗？哈。等同差不多3.6的涡轮增压，类似那种感觉，类似这样嘛。我应该要吹它个7749级，为了我这一台不要了那么多钱。但我觉得不是啊，我们买回来的利基点就是优缺点，我们都跟大家分享。好、哦，但这一阵子呢，虽然我的胎抗回来，因为我胎抗还要做一些东西，所以我应该还是会继续开这台车。我觉得应该会蛮长一段时间哦。我那个胎抗要完成我要做的事情，也需要1-2个月以上。应该不止，我那台抗买回来继续放，反正都已经等一年了，没差那几个月。那今天这一集的伤心之旅，本田粉之伤心试车影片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订阅、留言、分享、开小铃铛。下周见，拜拜。这台可以拍749集吗？
没什么好拍的吧？哎呀，该讲都讲完了哦，那GG了啊。不是有人在电梯里面放屁吗？里面电梯有其他人嘛，那他放屁他就不好意思啊，他就在放屁的同时他就唱歌啊，然后唱完之后他就问电梯说，哎，我唱歌好不好听这样，然后那个电梯的时候，哦，哎，你唱歌我没听到，因为你放屁太大声，我没听到你唱歌。多大声